大家好，我是国本佛养书馆福喜来的。台湾是个清幸福的地方哦，因为天时够温暖，故所一年四季都有青豆子无同样的水果可以吃。有的水果呢，无分嘅产季，可以对年头吃得到年味，像腊八的啦、黄梨啦，也係講木瓜。一講到木瓜，木瓜除了做水果做出來吃之外，還有人想到將木瓜變做下午茶點心哦。但真的想法到底係乜人想出來的呢？今日我哋替邀請到來自美濃新奇農場嘅李正勤、李世奇兩兄弟，今日來分享今日睇農場達標嘅故事，還有介紹今日特別嘅農產品哦。我哋接下來分享今日兩沙巴，首先分享我哋正勤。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來自美濃的李正勤，今天很高興來到這裡。正勤，分享我等一下咧，我請你哋分享你兩兄弟嘅故事咯。今天分享我哋世奇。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來自美濃的世奇，我們的農場是新奇農場。分享兩位哇，兩位食材一看都底下講係強氣，唔單止上嘅個上強，連身材都個上強咧，個體重。第一擺有來賓坐下應該係等嚟講乜多。好啦，講到嘅，唔過頭到世奇有講到唔能係農場係新奇農場嘛，名嘅談紅嚟都清新奇，有個恩名嘅，怎麼個恩到新奇農場？一開始是爸爸他們在做的時候，他們用他們名字叫慶紅行。談紅嚟都會從爸爸給人給批嘅。對，我們回來接手的時候，就想說這個名字可能比較不符合我們現代感這樣。然後我就自己想，因為大學生比較多搞怪的那個 idea，然後我就想拿哥哥最後一個名字跟我的最後一個字當做那個農場，新奇，這樣念起來也是很新奇，然後會讓人家好記，然後又印象可以很深刻，這樣。結果都係你們用兄弟的名誒，安尼各取一個字。對。真是係安尼嗎？很簡單哦。真是不過那個時候就是媽媽她說這個名字也蠻符合，她對我們講的一句話，就是兄弟一條心，然後一雙手就可以讓整個農場變得更好。所以新奇也代表我們兩個兄弟一起打拼，然後我們就決定用這個名字。原來還有媽媽一句話提地位安尼來講。其實媽媽也希望講借由這個名嘅，人家嘅名嘅，希望能用去強下同心協力路出來啦。哇，其實安尼談紅嚟不只有新奇啦，其實還有家人的感情的地位咯。對，正勤，你幾耐都更加經營一個農場1久的時間啦？我先從退伍回來，先幫忙在家裡面做了3年，然後等弟弟畢業以後，正式接手新奇農場的時候，到現在總共有5年。不錯，是實際上來講係算8年的時間世奇係5年的時間。都5個人兩兄弟強下，讓正式開始接觸一個農場嘛。你們萬歲都睇農場，都睇聽出爸爸媽媽嘛。我們從小就在山裡面長大，也是在那個竹林裡面長大的。對，所以我們很小，一開始就先挑竹筍，然後採反酸，然後採荔枝、龍眼這樣子。世奇你強用田東哥哥安尼聽書都搞一個。對，我大概從8歲的時候就開始幫忙。8歲都開始，哇，真是農家子弟呢！8歲人家還在攞杯料的時間，然後聽書在做一個農事誒吼。對，我們從小就開始幫忙，所以來做的時候也很得心應手啦。不過世奇，你更加農場也條到有講，你有種木瓜嘛？你除了木瓜之外，你還有種乜嘅水果嗎？有，我哋還有種反酸，有種 tomato， 還有種一些的龍眼。除了談紅嚟青島種嘅水果啦，你的農場差不多1台嘅啊？我哋農場差不多現在有5甲。5甲安台，哇！你兩兄弟強下提
乡下工作嘛，也係講有萬人分工啊，唔去顧真係唔去顧喇叭的，啊，我去顧嘅木瓜呢。没有呢，因为我们觉得分开来做会比较没有效率。然后我们就一起工作啊，然后休息就会一起休息，才不会有争议说，今天你休息，做喺嗰度，慢做喺嗰時候。其實偷偷問應該有吧？冇啦，講那個，你真係，你農場因為你係教書，同爸爸喺農場教書嘛，同之前有乜嘅目標，有更加你農場嘅特色，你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你更加農產品有乜嘅特色嗎？新奇農場的特色就是我們現在有取得產銷履歷，然後 QR code，然後農藥檢驗合格哦，然後這是我們現在取得最好的一些那什麼證照啊，然後一些檢驗的標章之類的這樣子。冇簡單呢，你幾耐就都按嚟講，算5年的時間，你取得按嚟講，農藥零檢出的嘛，又產銷履歷的，5年的時間做了安多的認證，所以你的農產品是烘得會清安全的，錯冇？錯。按你同爸爸今年以前的方式差別喺哪呀？以前爸爸的方式就是他們就是用化學肥料，壓肥料比較快，然後也比較便宜，然後馬上就看得到效果，然後他們使用農藥就是假如生病了就趕快用加倍的農藥去醫治啊，然後用農藥去防治，然後一直到現在我會推廣用那種有機的肥料啊，然後用有機的肥料，然後自己做的一些比較天然的那個肥料，對，然後農藥的部分就是說，我常在講的一句話，用中藥來調養身體，用西藥來治病，所以我的木瓜艾假如沒有生病，我會用那種有機的去防治它，讓它不要那麼快的生病。那假如真的需要農藥，就是比如說颱風啊，或者是下大雨這樣子的話，我才會用農藥去醫治它，因為那時候農藥是最有效的方式。按你舉例來講，你用乜嘅有機的肥料來調養你的那個木瓜呢？有機的肥料我們會用牛奶。是牛奶哦，奶糖過喇叭的是牛奶，冇糖過木瓜是牛奶。按你吃通了有木瓜牛奶嘅東西嗎？牛奶，然後雞卵。雞卵，雞蛋啊，雞卵。然後養樂多。然後還有豆餅。然後椰子粉。對，然後可可粉。哇，對。按你糖烘嘞，你用空氣嘅農場地邊，光是你的有機肥成本都超高嘅呢。按你實際嚟講，每年後你更加有機肥嘅成本按高。爸爸今年以前係用化學肥料，咁冇按到成本呢。按你用嘅差別方式差別按到，你有乜嘅意見上嘅衝突？同爸爸你做嘅時間，爸爸有乜嘅意見？一開始就是說那個成本過高，有冇乜嘅效果，所以他們比較不能接受。如果爸爸媽媽強用會反對嘛？對萬人反對力度過大啊！媽媽反對力度過大，唔係講爸爸哈，因為本身爸爸都係做一個農法。爸爸比較不會跟我們溝通，他都會透過我媽媽同我哋溝通你能用嚟說服爸爸媽媽講，你能要用一種新的方式嚟做？這個可能就是要長時間來抗爭這樣，就是讓他看得到效果，然後也是覺得說，這個成本高雖高，但是對我們這裡的農地啊、身體啊什麼的都很健康這樣，然後慢慢的他們就會接受。嗰種應該喺最頭下時間能做爸爸媽媽有意見嘛？更加爸爸媽媽還有意見嗎？一直都有意見，一直都有意見，按你哦，能更加還是會按你去說服嘛？喺嗰個說服爸爸媽媽，也係講弟弟來說服你。通常都是我去說服爸爸媽媽啦，因為他們比較老一輩的想法，然後沒辦法馬上去理解我們新的一輩的想法跟那種用途，所以我要慢慢的，然後一點一點耐心的去跟他們說明，然後不要讓他們去接受說我們現在
像我们现在用的肥料比较少，比较少，然后也比较健康、天然的东西，然后农药也是用比较少。第一就是对自己的身体过于健康，然后对土地也很有帮助，然后作物大家都吃的可以很安心，然后也很天然，然后慢慢的从客人那边一直有很好的回馈回来，他们才会相信说，真的这样子的做法是真的不错，这样子。不错，真是用到新的方式之后，自己有感觉身体啦、环境有比以前更好吗？以前我们1个月要喷一次那种除草剂，对，然后在以前的农地里面啊是看不到有杂草的，对，那对土地其实是一直都在酸化当中啊，是很不好。那现在我们的木瓜园区里面有那种我自己去种的小芳草，然后还有鸟窝，也有鸟窝，对，然后有一些土拨鼠，然后很多的蚯蚓，对，然后这样子的改变，虽然农民家看不习惯啊，然后但是就是还是他们可以去接受说，虽然他们看不习惯，可是木瓜它销出去的，不管是利润也好，或者是客户的回馈，都是非常正面的时候，他们会调试他们的想法去接受这样子的做法。其实来讲，安尼环境真是有变好，有各种嘅目前嘅小动物啦、植物在地杯嘅，个生态够多元嘅，神机卖出去农产品也回馈也够正面。嗰时候爸爸妈妈都看到安尼都够放心，安尼都冇按到反对的意见，其实还有啦，佢冇以前头头咱开始都会按到嘅意见，错冇？错，因为他们会反对，不是他们不赞成，是他们不了解，所以要说给他们听，然后做给他们看，然后这样子他们才会去接受。哇，原来安尼。观众朋友，谈到今年农场地乡下来大家实在真本人感动呢。不过今年农场还有很多特别的农产品，等一下休息一下，我哋马上过来再来介绍哦。上一趟我哋了解过。最近同时期今年农场地乡下接手来打拼一个农场，今家呢，我哋继续来了解讲，今年农场到底有乜嘅农产品吧？最近今家呢就要麻烦来介绍讲农产地嘅农产品咯，因为条到看到能带来一道水果啦，一道果干，哇，真香人似的。不过等下唔见广东嘅，快些讲我来吃过那些。今家我哋对哪一些开始试啊？我们可以先从木瓜开始吃，然后再来吃木瓜瓣。好啊，安尼等一下，我们制作单位呢很贴心，已经切好4块帮我等下准备来吃的。安尼头先讲，我们来先吃木瓜嘛。好啊，我们吃木瓜的时间，平常的时间，来介绍一下吧，好吗？好，我们的木瓜是台农2号。对，然后它的甜度是在10度到15度左右，那我们平均都在13度，是一个蛮清甜的水果。对，然后木瓜就是对老人家、对女生都很好，对它维他命 C 会比苹果多很多，所以非常建议这样生鲜的吃。对。那还有冇？你继续讲，我都继续开始，因为真是真好吃。对。哇，观众朋友，今天的木瓜真是冇共用嘞，吃下去啊，跟木瓜面是清爽哦，不过甜度哦又清甜，唔会讲像甜嘅砂糖安尼清甜，像水果的嗰种甜味呢，真的是有那个很香的跟木瓜的面是。我们的木瓜按道种嘛跟人会想到来种一个，头都讲台农2号嘛。这么会想到来中央那边呢？台农2号是我们现在台湾最大宗的木瓜艾，因为在60年代的时候，农改场他们就极力在推这个台农2号，那久而久之，台湾人也吃习惯这种台农2号木瓜艾，那全世界的人都吃圆的木瓜艾，只有我们圆的，然后只有我们台湾人吃长的，对。那既然我们在台湾，然后我们就先以台湾市场为主，所以我们就种台农2号的木瓜。
嗰個睇甲個關係講，識到有種個廠嘅台農2號嘛，其他米絲啊，睇甲個關係安尼。你頭講今年係木瓜板，知冇？木瓜板安尼嚟啲，因為俺萬歲也有吃到木瓜板，係俺哋行年吼錄到一片很特別的一個食物，知冇？你俺就是下一套呢，幫你介紹一下，它是你好啊。因為那木瓜板是算是阿嘎你的早餐，因為你大概中午或晚上吃不到，以前媽媽會做，但是阿媽已經去環遊世界了，對，然後我們有時候也是會很懷念，所以就只能早上5、6點，因為客家人的早起，才可以去那個菜市場買，對，然後很多朋友來都會指定說我要吃美濃的木瓜板這樣，但是我跟他講說，就只有早上才有啊，所以你可能要來這邊過夜啊，然後早起5、6點我帶你去吃這樣子。你美濃這邊個嚴格的是個，咱早晨個有咱哋6點每杯藥品有下豬條4重紅有賣嘅，下午茶的意思。對，做下午茶那個是，哇，觀眾朋友，有個木瓜板啊，喺俺哋行業特別的一個算作點心哦，其他地方冇一天吃得到，哇，很懷念的滋味呢。像阿婆以前的米絲有冇？真是的，有木瓜嘅清甜，有個麵粉的香味，你們不是都是有個木瓜板嘛？有。你應該朋友來的時間不單槍會介紹給你的是美濃的板條，更加用隱藏版的菜單，美濃的木瓜板，知冇？其他一樣嘅係乜嘅呀？反酸乾跟那個龍眼乾。反酸乾同龍眼乾哦，全部係你們自己錄開嗎？全部都是我們自己家自己種自己烘焙。對。你個想食嘅反酸乾好誒，好嘛？即係。反酸乾真行，你的反酸係用哪一種品種的反酸呢？我們的反酸是那種愛文反酸，對，它做起來有那種比較有芒果的味道，然後又芒果的甜，對，然後色澤跟大小都非常的適合，讓我們可以隨時的吃，對。哇，觀眾朋友真實的呢，那條都面都講，這反酸乾含荷冇嘛嘅，其實是含真是清甜的，有種嘅。加個蜂蜜的甜味哦，清強哦，反酸的米絲也食得到呢。真嘅條都講係愛文嘛，愛文反酸，難怪有個愛文反酸嘅香味，同其他嘅食過嘅果乾冇共樣呢，佢唔會卡喉嚨，佢清甜，唔過唔會卡喉嚨，你能有加其他那個糖下去嗎？我們會在製作的時候會加那個糖，讓它脫水。對，糖會把它們水分吸出來。那吸出來以後會讓果肉更 Q， 跟那反酸乾更 Q。對，所以我們除了糖以外，就什麼都沒有再加了。真是的呢，這吃空了清 Q，嘅口感清好。龍眼乾咯，龍眼乾也係你們自己做的嗎？龍眼乾也是我們自己種的。對，然後也是我們自己烘的。然後我們用古法，就是用煙燻下去烘。對，然後煙燻烘的比較費時間，對，然後也比較多天啊，烘的時間比較多天，可是它的味道會比較濃郁，會比較好吃。真是的，觀眾朋友，有個龍眼乾，頭先我哋安尼洋蔥來說啦，又見到佢一嘴地杯啊，全部係新鮮的嗰種龍眼乾的米絲，形象一下也食得幾十粒下一安尼形容，哇，整個都被龍眼的味道充滿着。你平常時要跟龍眼乾，就按你打槍是嗎？平常的時候，媽媽會煮湯圓。湯圓煮個鹽巴的按你批燉式的。對，然後有時候也會替我們補一下身體，會用中藥材下去燉雞湯，然後加一點龍眼乾這樣子。都靠龍眼乾來煮雞湯哦。對。哇，龍眼乾你們有賣嗎？有，我們也有在販賣這樣子。兩模按頭都做嘅。對，因為它是有季節性的，所以它屬於限定版。對。有個真係冇簡單呢，觀眾朋友，限定版的龍眼乾要注意一下哦。不過真係，你這麼個好好嘅新鮮的水果，我來做一個果乾咯。因為做果乾啊，新鮮水果像龍眼乾，
还有反酸，它1年1次而已，所以当它的产季结束，你想吃就找不到了。那我们用果干的方式把它保存下来。当你想吃反酸，我们就有反酸果，然后想吃龙眼，我们就有龙眼干。对，那这样子你就可以等于说在1年4季都可以吃到这么原味的果干这样子。不过你那个果干底杯也无添加嘛个防腐剂个掉，嗰种买过来给它保存期限可以1久。所以我们是限量版的，然后我们我们会推荐客人放在冷冻库里面。但冷冻库放的话，可以放到半年。对，那你要吃的时候再拿出来解冻，或者是微波烤一下，就会恢复到我们刚烤出炉的那种口感跟风味了。你能做一个果干，係爸爸媽媽幾時節都有，係你能接受之後能有的。果干，爸爸媽媽那時候就有了，可是他們那時候他們屬於比較古代的方式，以前的做法，以前的做法，然後可是古代的方式不太健康。你就講能做一個新的方式，能嘗試一多拜能成功啊？我們嘗試可能3年多。我們用低溫下去烘焙的，然後盡量用少糖，然後盡量保持它的原味在，然後不加任何的化學東西下去。對，然後失敗很多次，然後差不多到3年多才研發出來這樣子。你有個從試個米線係事情，是專門負責試一個米線嘛？會吃了會給大家意見這樣子。負責人啊，我們實在係問你這個先講講看到一條果乾。也是會，也是很怕看到。一天呢，就從人做胖啦，嗰條師傅嘛，實在係問這個會講到。除了一條果乾啊，新鮮的水果之外，第一個還有做個禮盒，做麼？從今年帶過來的，同人介紹一下好嗎？禮盒果乾，我們有果乾的禮盒。有從一個包裝。對，這個是反酸果。對，它是一盒是1斤裝的。對，這樣子送禮很方便。對，那現在我們主推是木瓜愛禮盒。一個都係木瓜禮盒。哇，你那包裝真貼片呢？這麼個會想到用一種很新潮的方式來做一個包裝咯。剛開始的設想是這個禮盒是要推給上班族的女生，跟送禮用的。因為木瓜對女生來講，非常好。木瓜對女生有幫助排便，然後維他命 C 很多，對，然後又很適合老人家可以吃。那我們以女生為概念來講的話，我們希望把木瓜的質感提升，所以我們就用一個公主來當我們的封面這樣子。如果你新講的美女嚟嘅，都大概就是一個木瓜，都會從一個公主漂亮安尼。一個包裝來講，人們看到的送禮的包裝都安尼嘛？我們送禮的包裝就是這樣，有分1顆裝跟2顆裝的木瓜。對，我們裡面會有附刀叉。那你想吃的時候就把木瓜拿出來，然後用刀子剖開來，然後可以自己吃，也可以分享給自己的好朋友、閨蜜一起吃，然後用湯匙直接挖出來吃這樣子，然後這樣很方便，又可以取代那種下午茶的那種麵包啦，或者是咖啡這種高熱量的食物這樣子。哇，觀眾朋友，你有睇過有種木瓜的禮盒裡邊還有附刀叉的，還第一排睇過呢，這是真認真呢。能用啥慢想出來按認真那個想法，裡邊還有附刀叉本，大家來按嚟做下午茶。一開始是我想出來的，想出來的，因為我去台北販售的時候，台北的人買木瓜就是1顆或者是2顆而已，他們沒有一開始就會買什麼6公斤啊，或者是6台斤這麼多，他們就是可能是自己一個人吃，或者是一家人吃，就是1顆2顆。然後然後他們又說他們吃木瓜很麻煩，因為他們要回去要削皮，要切塊，沒有辦法想吃就吃。然後這時候我就想到，那跟紐西蘭的奇異果那樣，他們買奇異果會送刀叉，那這樣我們木瓜也可以送刀叉給他們，想吃就可以吃。對，那上班族就拿出來剖開來，就可以分給同事吃啊，跟好朋友吃這樣子。哇，原來安尼，難怪我看到有個時候，第一擺看到除了有個包裝輕貼片，你想法也輕貼片，冇共用的一個想法來創造那個木瓜，錯冇？更加都有下。
也个木瓜，他敢买的状况用买的状况其实在过年过节很好。哦，他感觉松年啊呢。对对对，像公司像我们去年那个中秋节，有一间公司跟我们订200多盒，也很好。哇。对，然后他们说觉得，其实木瓜艾在台湾是很常看见的水果，所以它的那种价值感没有很高。可是借由这个礼盒，提升木瓜艾的价值感，然后送人，然后或者是自己吃都非常的好。对，所以对公司他们送给员工或者送给客户也非常的得体。对，所以其实礼盒对北部的人或者是公司行号都是很好的那种送礼的选项之一。一种精品化的概念没错。观众朋友，今日唔但将各用心提种今日的水果做果干啊，今日还请用心亲自配的想法来享受今日的水果呢。其他还有乜嘅精彩故事呢？我哋休息一下，马上过来哟。找到我哋食嚟好食嘅水果也果干，还有介绍到亲戚配的电路。不过面到电路呢，也有想到其他嘅问题，我嚟问今日两兄弟哦。真嘅，也想我请教你下哦。我哋一有礼盒有冇装的是新鲜的木瓜，新鲜的木瓜一个木瓜送到人还数里杯，你能用去控制佢嘅熟度啊？总唔会讲有嘅我送过去慢强强有嘅已经太熟嘅有冇？这个部分你们怎么克服的？我们里面会用后手处理的方式，然后里面会放电图，然后放电图以后呢，我们还会再附一张表格，那表格上面就会写木瓜艾什么时候吃，有什么样的风味，比如说你刚收到它有五沟黄，等一下，五沟黄是我们讲的品种吗？还是说满满的就是那个木瓜叫做五沟黄吗？唔系，五沟黄就是它的熟成度。对，五沟黄可以拿更加有木瓜，可以同人讲下买嘅係五沟黄好冇？五沟黄就是你拿到木瓜以后，木瓜然后你这样子看，它有5个黄色的点。看見人呢有個算頭也係屁股。这是算屁股。看其他師傅有1、2、3、4、5個黃誒，有五溝黃。对，这是五沟黄，这是木瓜最成熟的时候。对，那你拿到了以后，你等隔天吃，它就会有清甜，然后口感比较 Q， 然后这种的风味适合年轻人，然后成年人来吃。那你再放个2天，等那个绿色都退掉了，木瓜艾它就是比较口感就是入口即化，它适合老人家，然后小朋友来吃。那再多放个1天的话呢，你就可以打木瓜牛奶。对，那个时候风味很浓郁，对，所以那时候就会很好喝。所以我们会附一张表格，然后让你自己去决定你想要吃什么样风味的木瓜艾。如为个参照表，如错的问他讲，应该要看到师傅有5个黄的，这个可以吃再放熟一点点，更加迄肉黏感也生黏的可以吃。那甚至于讲不用多好，本地全部黄的，这叫打木瓜牛奶，好吗？对。是去，你唔所有的人有买到那木瓜，可能佢有时间冇买到平常我们在菜市场挑木瓜，我用来选个品质够好的木瓜咯。我会建议大家就是选那个屁股比较尖的这样子。师傅够讲呢？对对对。这么给我选给师傅够讲的呢？因为它这样是正常的瓜型，然后它也不会说你会买到不好的，因为不好的就是有些会长得奇奇怪怪的形状，然后也没有屁股的也是有，所以我们要选那个尖的屁股有尖的这样吃。那种买来吃就是一定很好吃的。如搭配上你们那个辨别方式，如看给它买个5沟黄、2沟黄，对5沟黄是最好的。真嘅，你们吃太轻厉害了，应该礼盒底部好像附个参照表，我觉得你们它也是会附个 SOP 嘛。第一，在大壳类用来显示，还是可以吃看它先啊。不过你们创业转过来接触嘅农场都更加已经5年嘛。你们也慢些都喺农场底部工作，不过唔係講一下去工作的時間都輕鬆適吧，一定有一些困難點或者是不如意的事情。你可以講一下你創業頭到接觸的時間有冇個
故事好吗？刚创业的时候，那时候还在照顾反酸。那在工作的时候，因为我们园区是在黄蝶翠谷的山里面。哦，这山度的地方。山里面就会有竹尾。哦，竹尾，人家休个也是山猪那种。山猪，对，然后还有猴子。对，那对我们来说，他们都是一种灾害。他们会来偷吃我们的反酸。不过基本上今年路卡地方啊，就是在山度的地方很难免的嘛，对吗？对。按人用的想办法去化解这个冲突。因为猴子是保育类的，所以我们只能驱赶它。对。那驱赶它变成说，我们不能伤害它。对，所以我们会放鞭炮。对，然后会放录音机，然后做假人，在那边顾，可是他们看习惯了，听久了就知道那是假的，一样会来偷吃我们的反酸。因为还会轻聪明，会轻聪明。第一摆给人讲到啊，第二摆可能都冇，第三摆就给人都唔讲诶。对，然后还有竹尾，竹尾也是很严重，它会来挖地。吃它的根是给它根啊，也还讲比较嫩的幼苗这种的。对。然后它还会追人。你有本事有过吗？有，弟弟跟我都有被追过。人会不会弄的？怎么逃过？你看山猪在我亲讲呢，给人4只脚，给人2只脚。那时候他在追弟弟，然后我那时候在除草，我身上有那种刀，然后我就赶快过去帮弟弟。对，然后我们去制服那只猪，然后就可以回家夹菜。结果那猪那个比较不幸，那拄到出遇到我们2个变夹菜，伊也冇想讲，看一下人家个神髓从这个菜的。所以这个部分给你们印象比较深的，刚开始的时间，环境上跟你们遇到的挑战嘛。对，然后接下来一直到我们种木瓜，然后因为木瓜我们从来没有接触过，所以都不懂，然后那时候也还没有去上课，所以种下去还是要遵照着爸爸妈妈他们以前的概念下去种，所以就导致用肥也过多，肥料也过多，那过多的情况下，土地也不健康，植物也不健康，然后那时候就是所有的病虫害都来一次就来找我们这样子。哇，你今年你冇乜嘅收成？都没有收成啊，都是赔钱的状况下。然后那时候刚好就开始学的时候，也接触到农改场的老师。然后我请老师过来看我的木瓜，他就说我算很幸运啦，因为他有写一本木瓜的手册，里面的所有的病虫害，我这边都找得到。嗰種唔係人哋變咗老師嗰種上課嘅教材嘛，佢可能帶好上來了，全部都有，人可以只可能先一毛給。對，然後他甚至還說，他沒有寫的，我這邊也找得到。除了屏幕下都也有，佢可以拿去做資料。對，所以他現在也很常去我們那邊，採樣本。可是現在有比較好了啦，因為現在隨着跟着老師的學的知識，還有自己本身的經驗，慢慢的去克服這些難關，對，然後才會，像老師講的很幸運，一下子就找到了答案，所以面對到這種病蟲害就比較不會有，找不到答案的時候，對。除了按你遇過嘅環境講有黑的啦，有竹的，有遇到過嘅全部冇收成的，你睇。會不會過順的之後，你能可以賣的農產品，你能有到剛剛有講，能有各種通路精品化嘛，有去百貨公司嗰度你學同你的回饋，你有感受到有冇嘅目標用的嗎？他們說一開始他們接觸到我們的木瓜，都是一些我們以前反酸的老客人。因為我們首先推木瓜就是給這些老客人。然後他們會有很懷疑的態度，就覺得說我們不是反酸種得好好的，怎麼突然種木瓜？錯㗎。那可是當他們吃到我們的木瓜，他們覺得說，為什麼會跟外面的木瓜不太一樣？風味又不同，說不上來。那我就說，那你們再多吃我們的木瓜，多吃一陣子看看。然後他們就覺得，越吃會越想要再繼續吃這樣子。對，然後又覺得說，
我们的木瓜真的跟别人的不一样。然后对他们来讲，他们是一个跟着我们一样，跟着改变的，从吃反酸，然后改吃到现在的木瓜爱这样子。所以迄个人学的改变，你能摕开那个新的个精品木瓜的时间，有乜个特别的回馈吗？就人下第一摆看到按的包装，今日有乜个反应？强到也唔敢买。一开始他们看木瓜爱礼盒会不习惯，因为我们台湾人现在还没有做到这么小包装的那么精品。係啊，人哋看到嗰種禮盒全部喺日本嘅嗰種有冇個高單價，其實他們用那種包裝。對。台灣買木瓜那有喏，市場嘅方按嚟看到大妹啊都擺頓嘅，也係講人家直接買一箱，冇看過那種嘅啊。因為我們也是看到日本蘋果啦、草莓、哈密瓜，它是單顆或者是6顆，6顆8顆這種高品質，然後高單價這種精品的禮盒。那我覺得我們可以跟他學習，因為木瓜在我們台灣人的心目中算是一個很平價的水果。冇錯，係啊。那我們借由禮盒提升木瓜的價值。我記得去年的情人節，甚至還有男生買這個送給自己喜歡的女生。哦，也個都貼起嚟哦，觀眾朋友，也個禮盒也做得送禮哦。哎呀，後邊哦，你有收到其他有乜嘅反應嗎？女生收到會一開始她會以為那是什麼，比如說蛋糕啦，還是什麼衣服之類的，又加上我們外包裝這麼亮眼，她會覺得這可能不是吃的，或者只是那種蛋糕，結果它打開來是是2顆木瓜，她會覺得很新奇，然後那個男生又拿刀叉，介紹他怎麼吃，他會覺得哦很好玩。真是一個親切的個電路都錯嘅，係啊。除了安尼更加做得安心啲嘛，未來下禮拜有乜嘅規劃嘛？接下來我們的規劃就是，因為我們的木瓜已經有拿到了檢驗標章，那我們的反酸還沒有，所以我們打算繼續把反酸通過認證，通過檢驗。然後拉佩雷也還沒有，那我們也是一樣要把它通過認證，然後增加產地跟產量，因為它是我們下一個主力點這樣子。他也是要來推給拉佩雷作為一個新的主力，想要再設計一個某種用個亞種登錄出來，好嗎？也可以嘗試啦，也可以嘗試看看。哎呀，這是某看過木瓜有那種包裝嘛？哪怕的有乜個新鮮的個想法，可以期待一下。哪怕也可以，因為哪怕也沒有這麼小的包裝，可是我覺得可以往不一樣方式去呈現啦。比如說，像美國他們超市，他們就用一個束帶，包裝紙或者玻璃紙束帶束起來，然後裡面就3顆4顆，然後提着也是很好看啊。好啊，安尼期待你呢下一次可能分享講你新的行業的想法，好冇？係啊，哇，觀眾朋友，今日請感謝今日利用兄弟帶來很精彩的故事，讓大家講，原來木瓜還有分哦，安尼就看速度有5個方咱可以食，還有其他好食的水果也做得做安尼精彩的包裝哦。今日請感謝利用兄弟來到現場，同我哋分享很精彩的故事，帶來很好食的水果，多謝你兩位。謝謝主持人，謝謝各位觀眾朋友，歡迎大家有空來米農找我們新奇農場玩。大家記得咯，買買木瓜，而且我哋新奇農場來去米農親近的料哦。所謂按叫嘅，我哋夾來團團老師做運動咯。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又來到好好運動嘅時間呢。我自我介紹，我係來自於屏東縣長治鄉嘅刺激導演屏東分會。我係到王正曉，我也片呢係陳先生，講我做書片呢係劉先生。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今日所介紹嘅節目嘅題目呢係攀竹送生。觀眾朋友，今日我哋呢好好啊做運動。我哋開始更加坐下來。首先呢，我哋呢觀眾朋友嘅做書呢，表演我哋觀眾朋友嘅做腳行。然後呢，我哋要所做嘅呢係
我哋咧踝關節，踝關節咧係最重要嘅體關節。體關節咧，我哋行路不時都會踢腳趾。更加人咧無法度好好啊睡眠，因為我哋咧肝火過旺，肝火旺造成我哋咧無法度去不透咧無法度好睡眠。所以講我哋今日所做咧係我哋咧關倉功法，關倉功法咧一般我哋肝火變下來，所以今日所介紹咧係我哋咧踝關節，我哋定順時間定過去嚟過後咧，我哋係翻多陣嚟再定我哋咧進攻我哋咧腳，我哋腳咧係盡鬆咧，我哋行路嘅時間咧都會個強鬆，也係我哋所做嘅踝關節嘅動作。今日觀眾朋友咧聽我哋做，我今日做我哋做埋做，也個踝關節咧，我哋咧腳也係一種嘅心臟，我哋咧左手變下來。我哋咧右手咧唔望變起來，我哋咧左手搭到我哋咧做觀眾朋友嘅左腳，再輔助我哋咧觀眾左腳，我哋踢出去嘅時間咧，如果觀眾朋友講我都無法度踢咧按色一樣嚟，唔怕，我有法度踢一度，我就做一度，我也做一隻手咧係輔助我一隻腳嘅膝頭。膝頭嘅重要，因為我哋咧人體嘅重量攞喺膝頭嚇，所以我嘅膝頭係好咧，我哋行路都會強壯。所以喺做嘅時間咧，我哋一隻要左手咧輔助我哋咧左腳，我哋天天咧安尼踢出去，用我哋咧腳嘅力量踢出去，幫我哋咧延伸變鬆咧，我哋咧太腳也係變鬆咧，也係一種嘅。我哋咧膝頭嘅做比強鬆鬆，行路個強鬆些。再過嚟第三下咧，我哋變下嚟過後咧，伸出來，過嚟我哋腳踢出嘅時間咧，我哋對腰骨也做順咧，變下我哋對腰骨向後擺，天天嚟轉出去，也係第三個。轉出去咧，我哋咧頸肩踢出去，佢我哋咧數把走。再過來咧，我哋數到轉來嘅時間咧，我哋咧腰骨變鬆來，一隻手咧強硬去輔助我哋咧左腳。那不講我哋咧腳骨從無法度踢出去，也無法度坐正來，也係一種對腰骨變天天嚟轉出去，讓住佢我哋可以停留一下，幫我哋咧。有肩膀嚟變鬆嚟傳出去，再過嚟我哋天天嚟轉過來，也係我哋所做嘅嘅項。我來示範觀眾朋友嘅項，有個人講剛才數都無法度，像先生安尼做安尼，唔怕，我哋可以，我講我坐喺度打風球咧，咁樣解釋啦，我哋有種嘅方式講，我年紀有嘅，我可以安尼做。我腳爬唔好，我嚟做，我嚟做咧也係輔助觀眾朋友講唔好嘅，我腳無法度年紀過有，腳有受傷嘅也可以按嚟去做，按嚟向我哋咧轉我哋咧嘅踝關節，我哋咧踝關節係鬆咧，行路都會強鬆，對咪？所以我個當然咪腳無法度好好啊，行路都會踢腳趾，也係一種嘅方式嚇，也係我介紹觀眾朋友年紀有嘅方式，我哋嚟做。過來呢，聽一下我樣去數嘅呢，踢出去呢，我呢將我哋掛皮包佢啊，掛好起來呢，嚇，安尼做。也係年紀過有嘅，年紀過強嘅，過後生嘅，我哋看電視嘅時節無體點嘅限制都可以安尼做，也係後生嘅。再過來我哋講剛矮腳，我其他所示範嘅呢，都係觀眾朋友，剛矮腳都踢唔出，我用嚟唱踢得出啦，唔怕我踢到安尼，我都安尼。我一隻手去輔助觀眾朋友，輔助我自家腳，所以自家腳我注意讓嚟踢，也係一個方式嚇，慢慢嚟傳出去，慢慢嚟傳出去，傳嚟當我哋咧腳咧彼此即冇法度縮，我用兩隻手去輔到進嚟，也係一個嚇，也係我哋咧腳勁貼痕，人講我哋咧睇腿係一種嚟講天嘅心臟，我哋咧心臟係好咧。睇腿嘅肌肉
很有力，我哋嘅心臟倉庫都歸健康歸有力嚇，所以也係一種嘅方式。再過來呢，第三個呢，我一轉對後背嘅仔，觀眾朋友記得嚇，我也做輔助腳，也腳踢出去嘅時節，我對我嘅腰骨天天嚟轉出去，天天嚟轉出去。停留一下，我用眼神轉，我用我也隻手去輔助我嘅腳，眼神天天嚟打出來，也係一種嘅方式。做我哋呢運動嘅幾簡單，冇長期嘅限制。我睡夢前也可以做，睡夢前我也可以做。所以喺做當中呢，我注意講啊，剛我搖頭去呢，我注意下，我對另一邊我揾腳嘅時間呢，我哋兩隻腳一做喎。我更加做左腳，觀眾朋左腳，再做我哋嘅右腳。我哋嘅右腳呢，強調我哋嘅左手拿起我哋嘅左右腳。表嘅時間，我哋嘅腳做右手，變成我哋嘅右腳嚟。第一轉嘅時間，我哋強調轉，按嚟轉嚇。第一轉又順轉逆。我哋順逆呢，個做個幾次，做過後呢，我哋觀眾朋友注意哦，我哋第一做嘅時間，個當然會樣呢，我手冇轉，我用腳轉，我用腳去轉，按嚟係磨損我哋嘅關節強哦，所以用腳按嚟轉，唔係唔磨，第一，我哋嘅肌肉會實力，我哋嘅關節呢會磨損，所以我哋主要用我哋嘅手去鬆我哋嘅腳，幫我哋嘅腳踝關節嚟變鬆，也係一種嘅個注意嘅思想嚇。從起嚟過後呢，我再變踢出去，我強調我嘅右手嘅觀眾朋友右手嚟輔助右腳踢出去，天天嚟踢出去數多陣嚟，再踢出去。再數多陣嚟，第一踢出去嘅時間，記得我哋踢出去係吸氣，數多陣嚟嘅時間呢係吐氣，吐出來。再個第三個呢，喺我哋嘅腳吸氣，踢出去嘅時間係吸氣，腰骨向後邊呢再吸氣。有人講我氣頭都冇按長嘅，樣咧頭按長唔怕，我都要吐氣嘅，所以數多陣嚟呢，我可以用吐氣，眼神打出來呢係吐氣，所以我可以連做按嚟嘅動作嚇。所以第一做時間，觀眾朋友要記得，我吐氣不管長短，數多陣嚟嘅時間呢係吐氣。吐氣，眼神打出來呢係吐氣，所以我可以連做按嚟嘅動作嚇。所以第一做時間，觀眾朋友要記得，我吐氣不管長短。第三次呢，我哋吐氣呢要順，不管吐氣長短順就好。觀眾朋友。時間個繼續來到我所介紹嘅呢係攀足上身多呀，希望觀眾朋友呢好好來運動，我哋拿來了。